警方忙着执勤，没想到毒品走私的消息早就被警方锁定了。6公斤重，市价3000万，那么一到了台湾就被捕了。他们藏在哪里？藏在 DVD 的这个播放器 player 里面。警方打开汽车后车厢，里头装了 DVD 录放影机，把录放影机打开一看，竟然藏着海洛因砖。三台 DVD 录放影机，一共起作16块海洛因砖，重达6公斤，市价3000多万元。这些毒品都是从菲律宾用渔船走私来台，嫌犯一到台湾打电话给买主，没想到还没交易就被警方盯上。是变成说是在菲律宾的友人哈、这个寄放，说要他就是托他把这个东西带回来给东港哈、交给某一个人。警方表示，毒贩特地选在端午节贩毒，以为这一天大批民众到东港看龙舟大赛，警方忙着执勤务没空理他，哪知道毒贩的交易老早就被警方锁定，如意算盘彻底失败，钱没赚到还得承担法律责任。中央新闻刘秋文、许琼文高雄报道。